皮毛还能做衣服，浑身都是宝的鸵鸟，为什么中国很少有人吃？养鸵鸟一年收入上百万，为啥我国很少有人养？欢迎大家点击关注按钮。本期视频就和大家一起找到问题的答案。鸵鸟是世界上最大的鸟类，身高可达2.5米，雄鸟体重可以达到300斤。那么这么大一只鸟吃起来是什么味道呢？鸵鸟肉属于红肉。根据意大利、法国等多国的实验证明，鸵鸟肉的营养价值丰富，具有高蛋白、低脂肪、低热量、低胆固醇等优点，单位脂肪含量只有猪肉的1/10，铁、钙、硒、锌等微量元素的含量也远高于普通肉类，价格比牛肉还要贵，口感鲜嫩多汁，无异味，在非洲被当成美食，中国人却偏偏不爱吃，这是为啥呢？一是价格贵，普通人吃不起；二是味道不符合中国人的口味，或者说鸵鸟肉没有中国人喜欢的做法；第三，可能跟多年前云南的鸵鸟肉案有关，当时传言鸵鸟肉的味道和人肉非常相似，导致人们不敢轻易尝试。大家有不同看法也可以在评论区补充啊。话说回来，鸵鸟除了吃，它还可以充当人的坐骑，在南非开普敦的小镇上旅游就能够骑鸵鸟。值得注意的是，遇到气温超过30度、下雨天、地面潮湿，或者你的体重超过70斤，那你就不能骑了。在你刚刚骑到鸵鸟的背上，就要紧紧地夹住鸵鸟的身体，双手抓住它的翅膀，以免鸵鸟暴走的时候给你摔下来。等你坐稳以后，工作人员会取下鸵鸟的眼罩，让它载着你飞奔。因为鸵鸟没有马那么好控制，抓拍出来的照片可能是这样式的。除此之外呢，鸵鸟的皮毛也有大用处，皮可以用来制作包包、皮鞋，这些凸起来的呢就是鸵鸟的毛囊。毛发染色以后可以做成高级时装，还有古典优雅的羽毛笔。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鸵鸟蛋，你吃过鸵鸟蛋吗？在蛋壳上钻一个洞，能流出4杯半的蛋白和蛋黄，一个高15厘米，宽12厘米，差不多有3斤重，相当于20多个鸡蛋，一个平底锅都装不下。外壳的坚硬度也不是一般的鸡蛋可以比的。在南非小镇的农场里，会有一个专门的旅游项目，就是采鸵鸟蛋。虽然鸵鸟的蛋壳只有2毫米，但是一个100多斤的成年人站在上面，鸵鸟蛋也不会出现丝毫的裂纹。那么这么一个巨无霸的鸵鸟蛋吃起来是什么味道呢？根据吃过的人的说法，鸵鸟蛋的口感和普通鸡蛋其实很像，只不过口感更粗糙一点。在非洲的坦桑尼亚还有一道特色美食，那就是3色鸵鸟蛋饼，用菠菜碎、土豆碎混合好金枪鱼，加入鸵鸟蛋液和适量的盐调汁儿，放在砂锅中摊成蛋饼，最后把3张摞在一起，切成3角形食用。但是相比直接拿来吃，鸵鸟蛋的蛋壳才是最有价值的。在鸵鸟蛋上画彩绘，雕刻成镂空和浮雕等样式，鸵鸟蛋就摇身一变成为了工艺品，身价分分钟翻了几百倍，还可以定制各种文字和图案。其中最经典的作品之一，就是一个网名叫 Egg Dollar 的艺术家，用鸵鸟蛋雕刻出来的大象、犀牛、长颈鹿等具有代表性的非洲野生动物，蛋壳层次分明，树木和草的细节也非常完整。据悉，这套作品一共花费了他大约1000多个小时。很多人可能不知道，鸵鸟蛋在医学方面也发挥了重大作用。2014年，日本京都大学就表示，他们用鸵鸟蛋研发出了制作埃博拉病毒抗体的技术。因为鸵鸟本身就有强大的免疫力，于是日本科学家就把研究出来的埃博拉病毒重组蛋白注入了鸵鸟的身体，让它生成抗体遗传给自己的蛋。他们再把鸵鸟蛋的蛋黄取出来，就可以用来提纯抗体，用于制作预防病毒感染的喷雾。那么接下来重点来了，养鸵鸟一年能挣上百万，为啥中国很少有人养呢？鸵鸟养殖大佬一语道出真相。山东一大爷家里养了5头鸵鸟，不吃不卖，也不用下崽儿，影响政策，搞特色旅游，把鸵鸟带出去和游客拍照，拍一张就有20入账，轻轻松松一年赚了20万。而安徽合肥一个叫司武强的小伙子，更是靠养鸵鸟实现发财致富。早在2013年，小司就开始辞职养鸵鸟，用自己身上仅有的4200买了6只小鸵鸟回老家创业。到了2019年的时候，一年的收益就达到了上百万。别看现在人家赚得多，但是中间的艰辛也不是一般人能够熬过去的。根据小司的说法呀，鸵鸟挺好养活，难就难在国内找不到很好的销路。毕竟国内基本没啥人爱吃鸵鸟肉，而且鸵鸟那么大，一只有200多斤，买回家冰箱都装不下，空有一身好肉也没用。第二个就是鸵鸟的养殖成本高，吃的饲料讲究营养搭配，白菜、植物油、维生素都得安排上。关键是鸵鸟吃的还多，还得给地面铺上沙子，防止鸵鸟把脚崴了，算下来也是一笔不小的开销。第三，养鸵鸟还有一定的生命危险，要是你在喂食的时候鸵鸟给你踹上一脚，那医疗费用哗哗就流出去了。最后就是管理方面的问题，这鸵鸟鸟高马大的，速度还能达到70公里每小时，要是跑出养殖基地，你跑断腿你都追不上。2022年1月份，广西一个鸵鸟的养殖场有100多头鸵鸟越狱，在马路上狂奔，场面那叫一个壮观。如果不能妥善解决这些问题，那养鸵鸟就是妥妥的亏本买卖。话说屏幕前的你有没有骑过鸵鸟呢？大家给我点点赞吧。